哎，走吧。你拿着干嘛？啊？晕了是不是？哈哈，是不是又开始晕了？直播呀？哎。还是录音啊？录音。欺负我们可以的嘛？哎，可以就对。你那把打击好一个月。你差不多头发都已经够短的了吧？嗯。给他这个上头他裁剪太短了。哦。哎，对。下暴雨，下暴雨，下。好。好，对。好，走吧。
好，得了。好。